大家好，我是朵朵。今天我跟依宁还有我爸，我们进山来拉柴火来了。大家也知道，东北农村呢是烧炕的。我们的炕呢，主要的那个火源呢就是靠着木材，然后锅炉呢是靠着那个煤来烧火。我们虽然说离鹤岗的煤城比较近，但是我们的煤也是挺贵的，800块钱一吨煤呢。像我家今年就买了2000多块钱的煤，煤也不扛烧啊。所以说呢，我们就只能到山里面来拉柴火了。很多人说了，东北农村到了冬天就是吃啊、喝呀、睡，要么就是打麻将。其实那也是很正常的一件事情，因为大家也知道嘛，我们到了冬天的时候，11月份下完雪之后呢，地里面都是白茫茫的一片，我们的地都冻到了1米多深，种不了地，要等到5月1号才能种地。所以说呢，现在我们就只能进山里边拉柴火。我们也不止吃吃喝喝睡，我们还日常的生活就是上山拉柴火哟。哎呦，这小男孩，这小狗娃子还要上树，你能上明白啊？啊！哎呀哎呀，到底是你过来，把这帽子拿过来，上去！我看你这裤子又刮坏了吧？刮坏了。那后头过来，哼，这上个树锯个柴火，把裤子刮坏了，又搭一条裤子。那边。后边这边左手边啊，去年是搭一件衣裳，今年是搭条裤子。这鞋跟我的干活裤子还没找着啊？不太好找啊。哎，这冬天整柴火越来越多了，这柴火也不好整了。冬天就是大家没事了，就愿意到山里面来整柴火，因为煤贵呀，所以说大家就愿意烧柴火嘛。柴火不花钱呀。慢点啊！能行吗，爸？爸行不行啊？你爬树没有咱爸那2下子。慢点，站住了！坐住了啊！掉过来身骑上，那不行，那得滑着颠一下，你就把树坐住了。你还得往回转一转，爸爸。慢点，慢点，别拉着脸。下来吧。下来，坐下来。慢点，往根儿上蹬。你别把棉裤再给拽湿了。今天我和我爸还有依宁进山里头，运气挺好，捡了一个干树头子，这回家劈吧，能烧个2、3天啊。这东北太冷了，你要不整点大柴火，那是不扛烧啊。大哥，这玩意儿老好烧了，嘎嘎地呀！一下去，一放进那个锅炉里头，那家呼呼着啊。小火挠的。老婆过不过瘾？你使点劲儿，这啥时候能拉断了吗？来，加油！朵朵嫁东北来最大的开心就是上山整柴火。主要是这柴火太大了，让我捡捡枝儿行。加油！哎呀哎呀！这锯子不行。你看看人不行怪锯，这一天。你快点掉柴火呀妈！拉着呀！啥也不会，就会跑。大哥，今天活干得不错。那必须的。刚地呀！回家奖励你吧，奖励你老丈母娘的腊肠腊肉。我为啥吃了呢？我烀给你吃，还有1箱子呢。还有1箱子，为啥吃2根？呐，就是那2根是另外单独放的。吃2根，吃2根。还有，回家给你做腊肉吃吧，炒腊肠吃。能拽动吗？你拽不动，得爸爸推，沉呢。估计都得老沉了。这干巴这一爬的柴火，让我老舅做这个爬的吧，有点不行啊。不快呀。今天我妈妈交给我们的任务我们完成啦，拉了一爬犁干巴的柴火，回家喽。